五步临门。自身成名，祝大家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、高高兴兴的过新年。我是王婷婷，很可惜很久没有去唱歌，今天好高兴能在这个信息电话里面跟大家见面唱歌。今年2021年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！希望把疫情赶快赶走，我们可以大家又见面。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各位，我是心理啊，苏秀莲。今年祝大家过个好年，吃得饱，穿得软，睡得好。OK， 大家平平安安，再见。我是周国华，祝大家龙马精神，年年有余。我祝大家出入平安，一帆风顺。叔叔兰，恭祝大家同学们、老师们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，慈心真幸福。我们文学的朋友们，大家在2021年新年快乐，也祝福大家富裕、和谐、健康、太平，行大运，新年快乐，恭喜恭喜，嘿嘿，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，大吉大利，金玉满堂，耶！我是树叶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健健康康，天天好运来，好好好事样样来，新年快乐，健健康康。2021年扭转乾坤，吉祥如意，祝大家好运连连，元气满满，大家加油！